好了吗？来了来了。等会儿喝，暖和。这次还挺暖茶。好。哎，你怎么不穿鞋啊？什么天你还吃冰淇淋？你会滑吗？小意思。是，你把外套穿一下，别感冒了。肯定是那个板的问题，等下次换一个再来。热，我好难受。谁让你不穿外套了？我给你冲包今天就感冒灵。怎么样？有没有暖和一点？快去睡一会儿吧。你又不穿鞋，你。洗脱了吧，拉面加 americano。